粉丝从年纪小的到年纪大的，通通都爱他。对，包含我们2位也都非常爱他。真的。是的，然后我们就马上废话不多说，欢迎许富凯，金曲歌王。谢谢2位。啊，帅啦，帅啦，帅哦！谢谢啦。所有大城的朋友们，来点尖叫声！再来这一首歌有一个重点，我希望大家跟我做，比一个爱心好吗？阵阵风吹啊吹来南部啊寒，不知遥远的伊敢有去他山？今夜的天星，你伫知影？痴情人思我的心声，若是三更半暝的暗暝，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，惊袂扭笑阮这呢痴，爱你的心袂停止。手上的荧光棒举高一点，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，为你化作冬天的彼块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凉冷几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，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，日日夜夜。为你的情如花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，全场一起哦！你是我最爱的宝贝。对，2只手比一个爱心，我看一下，让我们摄影大哥拍一下好不好？全场一起哦！你是我最爱的，再让我听到你们的声音，再一次，你是我最爱的。宝贝，谢谢。哇，快了。若是三更半暝的暗暝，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，不惊月亮笑阮这呢痴，爱你的心袂停止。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，为你化作冬天的彼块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凉冷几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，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花。你是我最爱的宝贝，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，为你化作冬天的彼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凉冷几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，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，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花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。哦，来哦，你是我最爱的宝贝。大城是不是你的宝贝？如果是的话，再大声一点。你是我最爱的。谢谢你们，给自己的尖叫声加掌声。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我也爱你，谢谢，我是许富凯。这么热情，那接下来呢，我要唱的这一首歌，我相信大家应该都有听过，对，应该不陌生。那相信在大城工作的大家们都非常的幸福。所以呢，天公伯拢会听好人，都来这首《天公听公人》送给你们，谢谢。会唱跟我一起唱。董娘很漂亮。
动这样，握一下手，谢谢你，谢谢。感情无必要打扮，谢谢。阮是做平平凡凡，爱是生的希望，有该一暝就永远。缘分无必要操烦，无欣赏别人的爱，爱分阮的世界。阮用真心来相等，等有一天我心所爱的人，予我永远陪伊去天边海角。相信天公拢会听憨人。相信一摆我无看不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甜蜜苦恼。我来陪你到老，相信天公一定听憨人，相信幸福一定会留予咱。爱不是一场梦，只要有你疼痛，会当予我。变成世间上水的人，那刚刚家己缘投足水的，我先给家己一个，好不好？耶！再来点尖叫声，我觉得会更好哦。谢谢。感情无必要打扮，阮是做平平凡凡。爱是生的希望，有该一暝就永远。缘分无必要操烦，无欣赏别人的爱，爱分阮的世界。阮用真心来相等。等有一天我心所爱的人，予我永远陪伊去天边海角。相信天公拢会听憨人，相信一摆我无看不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甜蜜苦恼。我相信天公一定听憨人，相信幸福一定会留予咱。爱不是一场梦，只要有你疼痛，会当予我变成世间上水的人。会唱吗？一起唱。相信天公拢会听憨人，相信一摆。我无看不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甜蜜苦恼。我来陪你。来，再大声一点。相信天公一定。好。相信幸福一定会留予咱。爱不是一场梦，只要有你疼痛，会当予我。变成世间上水的人，谢谢天公听公人，谢谢你们。那一个，这4位朋友，你们的尖叫声很可爱，可以再叫一叫吗？谢谢。耶！欢迎徐若珂尖叫声。2位好。哎呀，你这个是什么意思？正不正？正不正？辣爆了，辣爆了，超美的。哎呦，哇！好美，好美。 OK， 现在，他跟我的女神合作，然后还被田馥甄的妈妈认作干儿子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对啦，就是缘分。所以我要巴结一下，谢谢。那你等我一下，我也要巴结。没有，全部都要给他巴上来。我们这样粉丝会不会打我们？不会，他们都很可爱。他们已经在台下等了吗？已经在台下等着要打了，是不是？没有。那吴凯好久没见，最近在干嘛？最近接什么嘞？最
就是在忙新的专辑。哦，新专辑哇，对太棒了！新的作品，希望赶快跟大家见面，因为已经隔了1、2年的时间了。对，哦，1、2年的时间了，没是因为有在发片疫情吗？还是因为你发懒？都有哎，饼多，东饼多。所以他想放假，想放假的关系。对，那所以说是新专辑在之后就会快速跟大家来见面。希望在今年底会跟大家见面。对，现在很努力在筹备了。富凯，我问你，要不要让你休息一下？你要不要喝水？你是不是有点喘？不会啊 ，OK 吗？我可以啊你太关心他了。我怕，我主持关心这么久，我不 care 你。主持那么久，你都没有关心我。好了， I 没事 don't 了，没事。 care。哦，好吧。那个在发新专辑的之前，是不是也会先试出几首单曲让大家听？会的，会的，太棒一定要让他听一下的。而且我觉得，因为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很多的事情我都可以把它写下来，因为我自己也有在创作。哦，对就把所以一些疫情期间发生的事情，对一，些心情的故事或，是粉丝的故事，我也把它写在歌里头。粉丝的故事为什么你会知道？你会跟粉丝聊天是不是？粉丝都会留私讯给我，我就觉得自己好像心理医师，你知道吗？他们有一些疑难杂症或者心理上面不舒服的事情，都会跟我诉说。等于对说就是你也会回复粉丝啊，或者是把粉丝跟你说的，当成你创作灵感，因为粉丝的一些问题，可能就是也是涉大家大众的一些心理的想法，一起唱出来给大家听。对，那我觉得其实那个保险是最好的，就是有保障的。很好笑，许不改很好笑对啊唱歌好听又幽默又好笑，不好意思真的就高完美啊！谢谢对啊谢谢。对啊，你是不是突然想下去？你就是觉得自己其实我今天可以跟瞬间没有光辉了。我跟熊熊可以一起主持。真的假的真吗？谢谢我们吴尊，谢谢，谢谢大家，吴尊下班谢了，谢吴尊谢谢。耶，接下来哇，太好了，新的熊鼠系，要抽奖了是不是？要抽奖，不好哎，意思，要抽奖，要抽奖。抽奖我跟你讲，我们现在要抽出4位幸运儿，我相信是大家一定很想被富凯抽到。对对啊，好金曲歌王。谢谢谢谢对啊，还是换我来抽好哦，了。你抽，让我来站这边好了。你抽啦，他抽会被打啦。对了，哦哎，你不好意思抽4个。 4个是不好，是？ 4位啊，一样啊，那个人要在现场。第二个，你来的时候呢，记得到面对舞台右左边先确认一次收好4个，好不好？来，第1张，来，你给我，你念，你3张给我，递给你。第一个是谁？这个是情药吗？你可以讲那个序号，上面这里哦，318000318， 000318的情药洪任，彭红任，对红任，你在吗？红任有没有在？红人有在现场吗？彭在吗？有，他在那里跳。哦，在跳吗？彭任在，来再跳一次，我们看一下。彭任，啊，提醒大家，抽到你的话，要到面对舞台右手边这一边先核对身份哦，记得哦他在上。台啊。上台哦，要上台。好，来第2个，再来是001401静红简海威，海威有没有海在？威，海威，不在吗？001401哦，海威有在现场吗？海威，因为现在灯太亮，我们有点看不到。对，咿呀海威，有没有在？好笑对不对？喂， 001401在吗？在不在？海威，海威是不是在帮我？要冲来了，冲来了，太好好，了。来第3个。好，第3个。还有下一位是000523嘉禾薛元坤吧，是的。薛元坤吧。嗯。 00523， 000523 523，嘉禾。元坤在不在？ 000523，快点哦！金曲歌王抽起来的很幸运哦，带金牌哦。五碟吗？有碟吗有在现场吗？ 00523， 523有没有在？不在要换喽。00523， 2次。有了有举手了看他举手了。对举手有好，最后一个，好来，举手要赶快跑最后一位幸上来。运儿是谁呢？是这个名字很特别哦，477雨耀赖生，单位他名字是雨耀，很特别，赖赖生生赖生， 477，赖生，赖生，赖生你在哪里？赖生在不哪？是不是那个赖生啊，银控大哥，我是那个哦，也是那个赖生啊，赖生。赖生有碟不？我第一宝赖生赖生00477，赖生2次哦。 00477赖生跑过来，冲啊！赖生，向前跑，经过小桥和大桥，向可以，前跑还背。着包包跑目。标就在不远了。赖生先生，哎，我核对一下，我们核对一下，来，有带我们抽奖券吗？啊，我们先拍照。刚刚得奖的人要上台来合照哦。哎，有，只有3位。 00477对不对？
对，赖生，对，答对了恭喜答对。 ，bingo。好，来，现金1万块。啊，为什么你背着包包？你刚刚是不是想绕跑？我刚才在吃东西，对不起，哦我在吃东西。你吃东西为什么背包包？好，来，傅凯来，你站中间，我们要合照。好，我们来合照啦。哎，还少还有一位一位还没来哎，还有一个漏网之鱼是谁？哦，有来了，赶快来第4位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好，我们一起来靠近我们的许富凯。核对完之后呢，我们可以上台来合照啦。合来，照哦，快哦，快哦，来，帅哥，来请。来哦，难得的机会。谢谢。好，我们一起看着前面，来，哎，口罩可以拿可以脱掉，口罩。口罩，你要去哪里？你要去？我叫你。为什么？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情了哦？哦，口罩拿下来。口罩说口罩拿哎，下来。不是叫你下去啦。对啦，对。他想说，为什么我得奖要叫我下去？对，一言一惑。来，我们一起看前面了啊！好，来3、来， 2、1，耶！ OK，恭喜以上4位得奖者，可以先请回座哎，哦。谢谢，恭喜得到1万块哦。恭喜啊！哎，谢谢，大家都很开心。你看我也很开心。刚刚那个女生想说，我难得可以跟傅凯合照，我为什么要下去？对，她很难过。对，没事。对眼泪都快流出来。是说，哎，上台拍照的可以把口罩拿掉，哦，对了，对。展现你们漂亮的容颜。今天大家都梳妆打扮，没错有哎男的帅，女的美啦。对每个都像贵妇哎。怎么你也很帅啊？不是，我说刚刚走，我去上厕所，然后回来想说，为什么每一个女生哇很晚宴的样子，对啊，就是像贵妇这样子。每个你该不会是在挑媳妇吧？因为想，哎，这个不错，这没办今天嘛没办哦，哎，今天嘛水哦，金美出来，金美出来，每个都美啊。都漂亮。但是哦，我觉得哈，就是你这样子唱2首，我觉得大家一定不会很满意，对是啊。，接下来我要唱的歌呢，它比较有年代感一点。比较有年代感。哎对，那因为我看现场有一些哥哥姐姐们，是，对我相信大家都有听过这一个天后的歌，对，这个哎呦，台湾天后、台湾国宝凤飞飞小姐 OK，我带来凤飞飞她一连串的快歌的组曲。太棒了！好对，那我们马上就把舞台交给你谢了，谢你们好不好是的，谢谢我们再一次欢迎我们的许许富富凯。尖叫声！我相信这些歌你们都有听过，那如果会唱的跟我一起唱，凤飞飞组曲送给大家，谢谢。耶。哦，第一首很简单，它是一道菜，蚂蚁上树，相思旁心底。如果会唱跟我一起唱，谢谢。手上荧光棒举高，相思好比小蚂蚁，爬呀爬在我心底，尤其在那寂静的寂寞夜里，它就在我心有意，叫我好想你。哦，相啊相思，说是痛苦也甜蜜，让那寂寞在我心田扩大了面积，别让那你我的爱缩短距离，所以我好愿意让那小蚂蚁变成那串串爱意，爬在我心底。现场有凤飞飞的歌迷吗？有的话举一下手看一下。什么？哦，谢谢。来啊！相思好比小蚂蚁，爬呀爬在我心底，尤其在那寂静的寂寞夜里，它就在我心有意，叫我好想你。哦，相啊相思，说是痛苦也甜蜜，让那寂寞在我心田扩大了面积，别让那你我的爱缩短距离，所以我好愿意让那小蚂蚁变成那串串爱意，爬在我心底。这一位穿着乐
酷的姐姐，如果你要跳舞，就来中间跳，来哦，尖叫声给她一下好不好？耶！哦呦，谢谢。这一首歌，我相信大家都会唱。世上的人儿这样多，谢谢。你却碰到我，过去我没有见过你，你没见过我，这样的机会不太多，来，只能算巧合，凑巧相遇在一起，好，相聚只一刻。我看你，你看我，相对默默无话说。谢谢，哎呦，偶然间这一刻，转眼就流过。谢谢，哎呦呀，是否还能再见面？哎呦，谁都不敢说，以后我会见到你。手借过一下哦，会有影子，会有影子，来手等一下，哎，那个手不要再高了。啊，这是录影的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啊！来，要自己找方式哦。世上的人儿这样多，你却碰到我，过去我没有见过你，哎呦，哎，你没见过我。等一下，我先上去。这样的机会不太多，哎，好喘，只能算巧合，凑巧相遇在一起。不好意思哦，相聚只一刻。我看你，你看我，相对默默无话说。太棒了！偶然间这一刻，转眼就流过。小心小心，是否还能再见面？谁都不敢说。以后我会见到你，小心哦，你遗忘了我。好，哎呦喂，怎么样弄？朦胧的街灯，静静躺在小雨中。你们先回坐好了。往事又掠过我心头，有记离别的时候，紧紧握住我的双手，轻轻一句多珍重，眼儿也朦胧。你们先回去，你们先回去，你们先回去。对对对，烟花似水流，转眼又是春风柔。谢谢。层层的相思也悠悠，他乡风寒露更浓，劝君早晚要保重，期待他日再相逢，共度白首。今宵微寒，路上行人匆匆，朦胧的街灯孤立在小雨中，远处传来悠悠的歌声，句句在我心田。年华似水流，转眼又是春风柔，层层的相思也悠悠。相逢寒露更浓，劝君早晚要保重，期待他日再相逢。我期待他日再相逢，共度白首。谢谢你们，安内啦，看你的情啦。讲到热情，是不是要给自己一个安口？
那身为歌手最喜欢听的2个声音就是婆哇虾尖叫声，最后一个就是安口。好的，接下来我要带来一首不太好唱的歌，这个呢也是我在比赛的时候获得最高分的一首歌。今夜搁再想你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尖叫声在哪里？大川的朋友们。谢谢。